各位好，我们这里是大风吹风筝专卖店，现在要介绍我们卖场里主要的4款风筝涡轮套餐，也就是涡轮配上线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单买，只买线或者是涡轮。首先，我们来看这个最大款的，就是直径为26公分的大型风筝涡轮，它适合释放那个中大型的风筝哦。那使用的方式就是把这个涡轮拿起来，4只手指头穿过这里，大拇指放在这个位置上。它这边有一个涡轮的卡榫，把它解开就把它打开来。那风筝就让涡轮来使用。当放风筝时，如果很累，需要它刹车，这个把它折下来，就可以作为刹车使用。这款的品质非常的好，非常的细致光滑。接着呢，大家请看一下，这是我们最热销的。直径为22公分的涡轮，它适合中小型的风筝，配上400米3股的轮胎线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上面有很多钢珠，可以让它很润滑来使用。那第3款是适合儿童使用的，直径只有18公分，配上150米2股的轮胎线，所以它只适合放小型的风筝因为这是3股，这个2股它的拉力就比较小大概适合放在1米左右，最多到2米左右的风筝最好来1米左右的风筝来使用。那这一款是适合幼童使用，直径只有15公分的一个非常小巧可爱的涡轮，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它配上120米2股的轮胎线，它适合在1米以下的这个小型风筝来使用。以上就是我们大风吹风筝专卖店4款主要的风筝涡轮，谢谢。